我刚穿过来，真千金就找上门了。我不愿鸠占鹊巢，考去离家千里之外的学校，养父母松了口气。哥哥和未婚夫也更喜欢真千金，他们都怕我贪恋豪门生活，死缠着他们。没有了郭家撑腰，看你还怎么跟我比？真千金痛恨我抢走了他的童年，等着看我笑话。可他不知道，前世我不仅是人人尊敬的心外科主任，还是玄门大师，上能治病救人，下能抓鬼驱邪。豪门贵族求着见我一面，这一世我不做豪门千金，因为我就是豪门。我刚醒来，就发现自己穿到了校园霸凌的主导者身上，身后跟着几个小太妹，正幸灾乐祸地看着我欺负面前的女孩。我刚穿过来，大脑被原主的各种记忆充斥着，有些头痛。静怡，快收拾这小贱人！to 让他勾引顾校草，扒光他的衣服。这些正在叫嚣的人，是原主在学校的小跟班，平日里就爱跟着他欺负人。原主叫郭静怡，正在霸凌的对象是他的妹妹郭依婷，也是原主爸妈的亲女儿，最近刚被接回郭家，认祖归宗，理清这些关系。我缓缓放开了郭依婷，后者眼中闪过一抹惊讶，夹杂着些许恨意。我还未反应过来，却看到他将自己衣领扯开，反手打了自己一巴掌。所有人都愣了，这郭依婷脑子有病吧？他又想干嘛？以为这么做我们就会放过他。我微眯了下眼，下一刻却被人从身后推开，脑袋重重磕在了马桶边。我捂着脑袋，艰难起身，就看到面前两道高大的男人身影，其中一人快速将身上的校服脱下，罩在郭依婷身上，紧紧搂住了她。郭依婷柔弱地依偎在他怀里，啜泣道：“顾哥哥，你们终于来了。”姐姐她说这话时，捂住那被他自扇耳光的半张脸，意思不言而喻。原主的哥哥听到后，怒不可遏，高举手朝我扇来。我被这巴掌扇得有些晕，脑袋轰轰响。郭静怡，要不是同学们跑来告诉我，我都不知道你又在欺负小婷。本来看在爸妈的份上，我还认你做妹妹，没想到你仍死不悔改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我郭海在这放下话了，郭静怡并不是我亲妹妹，当年被抱错了，现在郭依婷才是我郭家的真千金，以后谁还敢帮着她欺负小婷，就是和我郭家过不去。他短短3句话，信息量却巨大，不但把原主不是真千金的事抖出来，还摆明了郭家的态度，不再是原主的靠山了。下一秒，搂着郭依婷的顾校草也扔下话道：“小婷将来会是我的未婚妻，再让我看到你们欺负她，我顾行第一个不放过她。”他说这话是对着我说的，原本跟原主统一战线的小跟班们也都作鸟兽散。他们原本就是看在原主的身份上才跟着我的，现在身份倒转，他们哪还会为一个假千金去得罪顾两家？郭依婷被顾行和郭海带走了，独留我在厕所。他们为了惩罚我，故意把厕所门反锁，让人不准放我出来。我站在洗手台前，看着镜子里披头散发、脸肿的和猪头似的女车海，慢慢和那道身穿白大褂的女子身影重合在一起。没想到原主竟长了一张和我前世一模一样的脸，我更没想到穿越的事会发生在自己身上。依稀记得，当时我正在给病人做手术，10几个小时，注意力高度集中，没有合眼，过度疲惫，眼前一黑，醒来就发现自己在这儿了。但既然上天又给了我第2次生命，开局再怎么惨，我也得好好走下去。毕竟前世我一个孤儿，都能靠一己之力一路直通博士后，升任首都心外科主任，为医学界贡献力量。现如今不过从头开始，至于那群小屁孩，我不信自己还搞不定。我洗了把脸，整理下衣服，在卫生间里转了一圈，找到了消防栓。最后我硬核破门，大摇大摆走了出去。现在是高3关键时期，高考在即，我凭着原身的记忆找到教室走进去，正在上课的老师同学纷纷转头看向我。班主任本来就看不惯仗着家世欺负人的原主，
现如今也听到了些关于我身份的事，再不容忍我半分了。他直接把书重重拍在讲台上：“郭静怡，现在都上课快半小时了，你干脆滚出学校，别来上课了。”我扫视了一圈班级里，发现和原主同班的顾航、郭海和郭依婷都睁大着眼看我的笑话。我手举在太阳穴旁敬了个礼，该有的尊重还是要有的。报告老师，我刚才拉肚子去洗手间了，所以才迟到的。班级里哄堂大笑。郭静怡，你肚子里是憋了多少才能拉那么久啊？憋多少时不知道，但我知道肯定是憋了一肚子坏水，哈哈哈！说话的人都是那些原本跟在原身屁股后面的小跟班们。老师大喊安静。对于破坏课堂纪律的我，看着越发不爽。郭静怡，你一个人就浪费我3分钟的时间，全班40个人，你就浪费了他们120分钟的时间。他存着让我丢脸的心思，指着黑板上的题道：“今天这道题你如果解不出来，就去外面罚站2个小时，再去跑20圈操场。现在正是下午2点多，太阳最毒的时候，走廊里阳光很晒，站2小时肯定会中暑，更别提后面跑20圈了。”我看向黑板上的题目，当年我作为省理科状元，数学是满分过关的。大学更是喜欢钻研高数，对于这道题目几乎没有难度。我走到讲台上，拿着粉笔，在上面把解题思路一笔笔写下来。郭海踢了踢前面顾航的凳子：“静怡这丫头，别是乱写的吧？我都看不懂，答案到底是多少啊？”郭海是学渣，郭依婷的数学也是半吊子，他们中最有希望的却是身为学委的顾航。他还是数学科代表。只见顾航正埋头在草稿纸上测算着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面对郭海的疑惑，他烦躁地挠了下头：“别催，我再算算。”他刚说完，我最后一笔已经收尾。老师的脸色也由黑变红，再变白。这次他为了增加难度，特意选了一道超纲的数学题目，连他自己也是参考了答案书上的解题步骤才知道怎么做的。我的解题方法虽然和答案书里的不太一样，但最后的得数是一致的。老师看了好几遍，才艰涩地开口道：“答案正确，做回去吧。”班上几乎没有人知道怎么解这道题。顾航听到老师的话，笔一顿，惊讶地抬起头。我对上他的眼睛，在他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坐回他身边。没错，到今天为止，我还是他的同桌。我瞥了眼他桌面上的草稿纸，歪了下头，杀人诛心道：“不会做的话，要不要我教你？”后者立刻爆红了一张脸：“谁说我不会？我只是还需要时间而已。”于是乎，我坐在高3的教室里，打着瞌睡，听了一下午的课，而一旁的男孩还在奋笔疾书，直到放学铃声响起，他才兴奋地放下笔，骄傲地拿着题目朝我炫耀道：“你看，我就说我做得出来。”我睁开惺忪的睡眼，看了他一眼，敷衍道：“恭喜呀。”顾航才反应过来，讪讪地放下手，脸上有些尴尬。而坐在我身后的郭依婷看到这幕，眼里闪过一抹嫉恨。我刚走到校门口，就看到不远处一辆黑色的迈巴赫正要启动，副驾驶位置缓缓摇下了车窗。郭海道：“静怡，位置不够了，你自己打车回去应该可以吧？”我看向他的身后，正坐着郭依婷和顾航。以前郭依婷还未被认回时，这辆车是家里专门用来接送原主上下学的。郭海不喜欢原主，都是去蹭顾航家的车，所以这辆车的后座常年都是被他一人承包。郭依婷难为情道：“要不是我今天行李多，姐姐也能和我们一道回去了。”他旁边放着几个行李袋，行李不放后备箱，放在后座多占一个位置。不用想，我也知道他们的意思，不过是不想和我一起回去罢了，顺便为难我一下。我懒得在这种小事上和他们计较，摆摆手道：“行吧，一路顺风。要是平时，我早就跳脚了。”郭依婷看我神色淡淡，有种一拳打在棉花上的感觉，反而面色郁郁：“姐姐，我提醒你一下，今天家宴，
你最好不要迟到了。说完，他摇起车窗，跟个女主人似的，命令司机开车。我闻着汽车尾气，脑海中忽然闪过原主初见郭依婷的场景。那时候刚上高一，郭依婷穿着一件洗得泛白的校服，听说是高年段学姐不要了，低价卖给她的二手衣服。那时候的郭依婷，哦不，应该是沈依婷，说话还没有现在这般刻薄，整个人唯唯诺诺的，散发着一股小家子气。原主喜欢顾航，在发现沈依婷竟然偷偷暗恋顾航后，便发动小团体孤立他。顾航和郭海知道后，圣母心发作，看不了原主那么欺负人，经常出手帮他。后来沈依婷养母拿着亲子鉴定书带他到郭家，让他认祖归宗，改回了郭姓。原主一开始接受不了，一哭二闹三上吊。一开始郭家爸妈看在养育他多年的份上，还在劝慰他，但郭依婷温柔可人，经常对他们嘘寒问暖，学习也上进。和原主比起来，简直不要懂事太多。加上她才是亲生女儿，一颗心便逐渐的偏了。直到今天去学校时，郭依婷特意凑到她耳边，用只有两人才听得到的声音道：“姐姐，我才是爸妈亲生的，郭海是我亲哥哥，顾航哥哥也只会是我的未婚夫，你注定争不过我的。山鸡便是一时飞上枝头，终究是变不成凤凰。”这话刺激到了郭静怡，她本来就有些偏执症，最近更是抑郁，正在吃药，一时没控制住情绪，就带着人在厕所围住了郭依婷，想要给她一个教训。可她不知道，郭依婷早就让人去通知郭海和顾航了。她故意挑衅他，就是想要所有人都更加厌弃原主。本来郭海看在原主当了多年他妹妹的份上，给他面子，不想拆穿原主假千金的身份，这下也不愿隐瞒了。这些手段对原主的伤害很大，对我来说却无关痛痒。上辈子我无父无母，所有的成就都是靠自己努力得来的。一个郭氏千金的身份，对我来说并没有多大诱惑力。只要郭依婷不妨碍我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我可以容许她一些幼稚的把戏。我回到郭家后，全家人都在饭桌上等着我。郭父冷哼一声，拍桌道：“放学不知道马上回家，又是去哪里浪了？一个女孩子家的，就知道和一些不三不四的人混在一起。”我看到桌上的照片，是原主和一些小太妹勾肩搭背去酒吧的照片。我搜索着脑中的记忆，实在想不起是什么时候的事了。但今天周五是用车高峰期，我打了半小时的车才叫到车回家，迟到也不是故意的。但显然郭海和郭依婷并没有帮我说一句话。郭母也叹了口气，怒其不争地看着我：“静怡呀，虽然你不是我们亲生的，但你明面上好歹还是我们郭氏的千金。你说你再这么混下去，我和你爸爸脸都丢尽了。”我有些悲哀，因为我穿到了郭静怡的身上，不仅继承了她的记忆，也继承了她对养父母的情谊。我知道她有多么重视家人，虽然做了很多混账的事，也只是想要引起他们的注意力。因为郭依婷来了，分走了很多家人的爱，所以她每晚失眠，晚上都要吃药才能睡着，身体出现了问题，也不愿去医院，期待着家里有人能发现她不舒服，主动关心一下她。只是苦肉计没有换回他们的爱，却让她在花样年华香消玉殒，一直到死前，她都坚定养父母是爱她的。但是我听郭母的意思，还能不明白吗？顾家的名声远比她的安全重要。我抬手漠然地擦掉眼角的生理性泪水，遏制不属于自己的情绪，淡淡道：“我知道了，我今天回来只是想和你们说一声，我想搬去学校住宿，每天打车往返要花费我将近2小时的时间，有这个时间都够我去打工赚钱了。既然决定了不靠郭家，我想要自立，定然得有自己的小金库。”我查看了记忆一番，发现原主所有的压岁钱都被他用来给家里人买礼物或者收买跟班了，根本没剩什么钱了。听说我要搬出去，郭父第一个反对，
我们郭家难不成还没有多余的房间给一个养女吗？你在外面住就不怕被人笑话？我忍住白眼，解释道：在学校我能更方便复习。爸妈，你们不是一直想我好好学习吗？郭一婷听说我要搬出去，心中欢喜，但面上却是一副担忧的模样。姐姐，你要是因为我才不想回家，其实我也可以搬出去的。毕竟你在外面，如果再和那些人来往，爸妈会更加担心。郭海一听，冷哼道：我就知道你想好好学习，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肯定是又想去外面鬼混。看我坚持要搬走。郭父拍板道：你要搬出去可以，但今天开始休想家里再给你一分钱。我看着这一家子人，目光逐渐转移到这一桌子饭菜上。原主海鲜过敏，以前真千金没回来时，家里饭桌上基本不会出现海鲜，但是郭一婷喜欢吃，所以今天10道菜就有9道菜是海鲜。说是家宴，不过是没有她的家宴罢了。那我又有什么可以留恋的呢？我没有说话，转头上楼就要去收拾东西。郭母还是没忍住，在背后唤我道：小姨，你再怎么使性子，也要吃了晚饭后再说吧。我顿了顿，说道：这个家还有人记得我不吃海鲜吗？这话我是替原主问的。身后寂静无声，半晌我没再犹豫，抬步离开。搬到宿舍的第1个晚上，社长就在宿舍里编造闹鬼的传闻。郭静怡，你以前不住宿舍都不知道，我们宿舍每晚过了12点，外面就会有人敲门，但不是每个人都能听见。听说只有做了亏心事的恶人才会听见，那是恶鬼来找他复仇来了。我饶有兴致地倚在床栏边，抱胸问他：哦，那你有听见过吗？他摇摇头，意有所指道：我没有听过，但宿舍之前有个女生就喜欢霸凌同学，后来她每晚被敲门声折磨，休学回家了。这个闹鬼的传闻很明显是针对我来的，我不是原主，根本不会怕，但若是真的闹鬼，倒是有几分意思了。毕竟前世我除了是心外科的一把手之外，还是某玄门大师的关门弟子，救死扶伤是我工作，但很多时候科学无法拯救的，就需要一些玄而又玄的手段了。深夜，我躺在床上，盯着手表上的指针，0点刚过，门外果然传来一声又一声有节奏的敲门声。我看大家都安静地睡着，没有动静，也合上眼，盖上棉被睡着了。第2天，社长顶着一对熊猫眼问我道：郭静怡，你昨晚没听到什么声音吗？我装傻道：没有啊，我睡得很香。你们是有听到什么吗？他立刻否认，转移话题了。后面几天晚上，敲门声陆续传来，我仍不动如山地睡着，反而是舍友们一个接一个的，脸上不约而同出现了黑眼圈。这天，我路过走廊，在转角阴影处听到一阵交谈声：依婷，你不是说他最怕鬼了吗？我们按照你说的，编造闹鬼的传闻，想吓一吓他，让他知难而退。可是几天了，他不知是真没听到，还是睡得太死，每天醒来比我们还精神。隔壁宿舍的人说今天就不帮我们敲门了。原来我每晚听到的敲门声都是隔壁宿舍弄出来的。原主确实怕鬼，那是因为小时候被郭海装鬼吓过一次，留下了后遗症，所以晚上睡觉都要开着灯，窗外如果有树影摇晃，都会吓得他一晚睡不着。我刚穿过来前，他症状越发严重，所以才要吃那么多安眠药助眠。没想到郭依婷小小年纪就这般恶毒，若是原主还在，指不定会被吓得精神衰弱。看来我也是时候送一份大礼给他们了，因为这几天的恶作剧，舍友们已经连续多日没有睡一个安稳觉了。得了郭依婷的同意，他们暂时停了这场闹剧，想要好好补眠。他们早早洗漱好，换好睡衣，躺在床上。我望着头顶的床板，在上面用手指画了个符咒，一道红光一闪而过。而后我装作无事发生，合衣而眠。12点刚过，外面又传来了一阵敲门声，舍友们一个个被吵醒。
社长踢开被子，气呼呼下了床，边打开门边骂道：“我不是和他们说了，晚上不要敲门了，怎么还他妈的敲敲敲？”可是他刚开门，却发现门外什么都没有。他纳闷地关上门，敲门声又继续。这下其他人都精神了。我揉揉眼睛，从床上爬起来，问道：“你们怎么了？大晚上不睡觉？”他们一脸震惊看着我，异口同声道：“你没听见吗？”我疑惑道：“听见什么？敲门声啊？”“没有啊。”他们一个个露出见鬼一样的表情。等敲门声再次传来，社长站在离门10厘米的地方，手放在门把上，却是怎么也不敢开门了。闹鬼传闻虽然是他们编造的，但却不是没有来源。听说多年前，这栋宿舍楼有个女生从楼上跳下，从那天起就开始闹鬼，经常有人听见女鬼的哭声。他们只是把这个传闻改编一下，变成了敲门声。但我演得太像，坚持说没有听到敲门声，所以他们一个个都慌了起来。社长暗自镇定，觉得会不会是隔壁宿舍在和他们开玩笑，正想打个电话去问问，忽然门外传来了一个女孩的哭声，声音由远及近。社长带着其他舍友小心翼翼地走到窗边，想要看看是不是有人在捉弄他们。霎时，一个披头散发的人影出现在窗外，和他们迎面而视。以社长为首的女生发出猪叫般的尖叫，声音传遍了整栋宿舍楼，把宿管阿姨都给吵醒了。他们坚持说看见了鬼，只有我说什么也没看见。除了我之外的其他618的女生都被以扰乱秩序批评记过。自此之后，他们再不敢在我面前提什么闹鬼传闻，一个个却变得神经兮兮的，每晚做噩梦。这天，社长经过我的床铺，发现我床头挂着一个香囊，模样精致，还有散发着一股好闻的香味。他问我哪儿来的，我说自己做的，还专门去庙里祈福过，有辟邪的功效。他让我借他用1天。这天晚上，他把香囊放在枕头底下，奇迹般的没再做噩梦。其他舍友知道后，也纷纷问我借香囊。他们问我是哪座庙，我没说，只是答应给他们1人做1个，收费5000。他们家里都有钱，这点钱自然不放在眼里。拿了我做的香囊后，他们全部都沉沉睡去。等他们睡着后，我才起来，穿上外套，轻手轻脚出了门，来到宿舍楼后面的小树林中。那里有一道人影正等着我。我帮你做的事也做了，你该履行你的承诺了。说话的人赫然是社长那晚看到的女鬼，也是传闻中死在这栋宿舍楼的学姐。据说当时她在学校总是被欺负，情绪抑郁，精神恍惚，一个不慎，竟从楼上失足掉了下来。2平方在踏入学校的第1天，我就感觉到这里的女学生身上都沾染了些许阴气。在巡视了学校1圈后，才锁定了女生宿舍楼。如果不早日超度了这女鬼，迟早会养出一个恶灵，危害更多学生。这也是我坚持住宿的原因之一。我答应他，只要他按照我的指令，在618门口逗留一会儿，我就超度他去往阴间投胎。上辈子的本事也跟着我来到了这辈子，只是超度需要引渡人身上有法力，原主这具身子早就被他霍的差不多了，被我养了一阵子，也才刚好在丹田积蓄了一点灵力，所以我专门挑选了15这天，月圆之夜，阴气充足，加上这天时地利，倒也够了。我念了一道法诀，在他头顶绕了3圈，明灵昭彰，有道自在，遣送一路，升天入地。身后一道鬼门缓缓打开，上面刻着丰都2字。女灵一步步朝鬼门走去，最后回头看了我一眼，笑着道：“谢谢。”直至鬼门消失，我才搓着手，哈着气小跑回宿舍。刚才鬼门打开，寒气太重了，差点没被冻死。我回宿舍时，其他人睡得正香，我没有惊醒任何人，给自己泡了一杯姜茶水后，也安心地入睡了。我依旧每天高高兴兴地上课，精神抖擞地学习，甚至模拟考时还考了班级第1的成绩。
连顾航都忍不住向我投来刮目相看的眼神。郭依婷看到这，气就不打一处来。她找到社长，让他想办法继续为难我。社长之前答应帮他对付我，纯粹是因为之前看原主不爽。但这阵子和我相处过后，觉得我没有像传闻中那么野蛮骄横，对我改观很多。郭依婷，你和郭静怡之间的事，我不想再掺和了。他隐隐察觉到我有些本事，并不好惹，好意提醒道：“郭静怡没那么简单，你还是别去找她麻烦了。”但郭依婷并没有把他的话听进去，只觉得他们都被我策反了，对我越发气恼。直到高考结束，他也一直没能找到机会让我不痛快。高考成绩出来那天，全家严阵以待。郭海是学渣，郭父郭母指望不上他。但郭依婷自从被郭家认回后，周末不是在上补习班，就是去请家教。她又装的一副热爱学习的模样，每次家教下课，都对郭依婷的学习态度赞不绝口。高考那天，郭父还专门拒绝了一个大单子，就因为郭依婷想要他亲自送她去考试。全家大清早起来，就为了给她加油打气。郭母老早就去烧香求签，回来时满脸红光的，说算命的说他家今年要出一个状元了，说着还烧了个符水，盯着郭依婷喝下去。我刚好身份证放在了郭家，回来一趟，看着郭母一系列操作，那道符咒也不知道从哪求来的。我欲言又止，郭依婷却以为我眼红她，本来也恶心这咒水不干不净，愣是一声不吭的喝得一滴不剩，还炫耀似的冲我抬抬下巴。妈妈说就求了这么一道符，花了10万块呢。姐姐如果想要喝，恐怕得等下次了。下次高考人生就那么一次，下次不就是复读了吗？我挑挑眉，我无福消受，下一次还是留给妹妹吧。高考结束后，我在网上以匿名形式放了几个抓鬼驱邪的单子，终于攒了自己的小金库。成绩今天也要出来了，郭母特意打电话过来让我回家。其实我已经接到了华大和京大的招生电话，当时高考前填写的报名信息是我自己的电话号码，家里人还不知道，只是招生办的人和郭父有些关系。前几天特意打电话隐晦地恭喜他家里要出一个状元了，他们都觉得这个状元非郭依婷莫属，还特意把郭依婷的成人礼放在今天举行。一些和郭家有联系的集团、企业精英和郭依婷在学校的好友都受到了邀请。郭依婷生怕错过任何在我面前炫耀的机会，特意给我发了短信：“姐姐，今天我成人礼，你一定要来哦。对了，爸爸说会在宴会上宣布郭、顾两家的联姻消息。成人礼，我才想起来，今天也是原主的生日。当年他和郭依婷在医院同日出生，原主只比郭依婷提前2小时出生，却被人恶意调换了。郭依婷人生的前10几年都是在虐待中度过，直到她偷听到了养母的话，才知道自己原来是郭家的千金。她威胁养母，如果不带她去认祖归宗，说明真相，就报警抓她。当然，如果事成了，也许他一笔好处费。一直到今天，郭依婷都拿着郭家给她的钱接济养母一家，在金钱利益面前被生活压弯了几倍的亲生父母，最终还是选择放弃原主这个亲生女儿。而我这个外来的孤魂，更不可能对他们有什么感情。原主亲生父母之前还来找过我几回，没从我这里得到半分好处后，他们就骂骂咧咧地离开了。可是今天，我却在郭依婷的成人礼上再次看见了他们。郭依婷的成人礼举办得十分盛大，可能是为了弥补这么多年对她的亏欠，这场宴会郭家提前筹备了很久。据说郭海和顾航还专门带着她飞到巴黎，花了上百万请人定制了一套礼服。除了身上那件高定之外，她手上的项链、耳环无一不是郭母压箱底的优宝贝。我的心酸了一下，这是属于原主的情绪，因为我看到那串海蓝之心的红宝石项链正戴在郭依婷脖子上。郭母多年前曾承诺过，这是给原主的嫁妆，
如今看来，过往一切都不作数了。我压制住心中翻涌的情绪，正准备走到角落里坐下，谁知郭依婷却提着裙角，众星捧月般的朝我走来。姐姐，谢谢你愿意来参加我的成人礼。郭海和顾航站在他一左一右，跟小跟班似的，提着他的裙角。再看到我直接穿着 T 恤、牛仔裤就来参加宴会，郭海的脸顿时一沉。你明面上好歹还是我顾家儿女，穿成这样像什么话？我嘴角一扯，郭海，年纪小小的，别这么爹味行不行？他气得想上前与我争论，却被顾航拦住了。行了，今天是小婷的生日，你们就别闹了。他顿了顿，对我道：楼上还有礼服，要不要我带你去换一件？这话刚出口，他身旁的郭依婷当即面露不悦，他眼角余光瞥到什么后，又扬起笑脸来，姐俩好的挽住我的手臂。姐姐，你看我把谁请来了？他拉着我到那对农村夫妇面前，当着嘉宾们的面大声道：姐姐，当年你爸妈把我和你调包，好在如今我终于重新回到郭家，你就没什么话想和你亲生父母说的？看郭海惊讶的表情，这估计是郭依婷一个人的主意，家丑不好外扬。郭家直到如今都没有主动对外宣布我是假千金，只是说郭依婷是他们失散多年的二女儿。但郭依婷气不过我占据了她10多年的豪门生活，有意想借这个机会让我在豪门圈内出丑。郭静怡原身父母农村出身，第一次参加这种场合，表现得畏畏缩缩的。他们虽然特意打扮过，但哪里比得上郭父郭母上流圈子的气质？而我今天穿着便服过来，与一身公主裙的郭依婷比起来，确实更像他们的小孩。不过这又怎么样？上辈子我就没有拼爹拼妈的机会，这辈子更没这个必要了。郭依婷想要激起我的羞耻心，却看我表情始终淡然，有些恼羞成怒了。郭静怡，你搞清楚了，你爸妈就是一对上不得台面的恶心的乡下人，你根本不姓郭，你们一家人根本就是小偷。众人哗然，看向我的眼神与方才有天壤之别，像是看什么臭虫。其中不乏一些从小被原主喊伯父伯母的世家亲戚和朋友。郭母想要上前说什么，却被郭父拉住。他摇摇头，叹了口气：小婷心里有怨气，让她发出来也好，毕竟今天她是寿星，就依她的意思吧。我知道今天没有人会站我这边了，也好，是时候替原主和他们做个了断了。我走到郭父郭母面前，对他们深深鞠了一躬，待起身时才缓缓道：感谢爸妈的养育之恩，这10几年来待我不薄，但今天也是我最后一次喊你们爸妈了。爸妈，今天我18岁了，你们可以和我说一声生日快乐吗？郭母颤抖着唇，仿佛才想起什么，眼眶红了起来。生日快乐，宝贝。我鼻子微酸，这个称呼他已经很久没听到了。原主的愿望就是想在18岁这天受到家人的祝福，现在祝福我替你要到了，你可以安心了，以后的事就交给我了。我眼神抖得一变，再无刚才的娇憨之气。如今你们认回了郭依婷，我想我也没必要继续鸠占鹊巢，让大家都不开心。今天当着众人的面，我郭静怡宣布往后与郭家再无关系。至于养育之恩，在原主死去之时就已经还给他们了。郭依婷眼中闪过一抹快意，其他人却是觉得惊讶。毕竟我即便不是亲生的，但若郭家愿意继续认我做女儿，我还是能享受普通人享受不到的荣华富贵。刚好今天也来了很多媒体，郭父看我心意已决，或者说他本身早就动过类似的心思，便顺坡下驴，当着记者媒体的面正式宣布郭依婷才是真千金，郭静怡则被逐出郭氏家族，失去一切继承权。当他宣布完，我顿时觉得身上一阵轻松，原主残留的执念已经随着刚才那番话彻底消散。从此以后，
我将完完全全拥有这具身体的自主权。正当我准备离开时，门外却传来一阵动静。校长带着一众领导和学生，拿着横幅，敲锣打鼓的过来了。他刚进门，就激动地冲着郭父道：“恭喜郭先生，令千金喜获省高考理科状元。3年前，郭静怡入学时，郭父专门去学校找校长泡茶，然后给学校捐了一栋图书馆。所以这些年，郭静怡在学校如何嚣张，都没人敢管。但这阵子校长出差进修，最近才回来，关于真假千金的传闻，他并不知道。而今天高考成绩出来，他一收到消息，二话不说就带着一些学校领导上门了。知道今天郭家举行宴会，他为了给足郭家牌面，还专门让人弄了横幅，请了乐团，务必弄得尽人皆知。郭父只听到校长的话，高兴的嘴巴都咧到耳后根了，拍着手道：“好啊好啊，我家女儿果然继承了我的优良基因。”其他人也跟着奉承，真是虎父无犬女啊！只有郭母的脸色不太对劲。她本来听到校长的话也很开心，但是看到那张被拉开的横幅后，却彻底笑不出来了。她扯了扯身旁郭父的衣袖，小声道：“别拍手了，丢死人了。”郭父瞪了他一眼，却就着他的视线方向看了过去，只见横幅上写着：“恭喜一中高3 6班郭静怡同学荣获 Z 省高考理科状元。”郭父又揉了揉眼，抖着手对校长道：“您确定没有印错？”校长以为郭父是高兴坏了，高声回复他道：“错不了，错不了，郭先生，的确是您的女儿郭静怡同学，以736分的成绩考取了咱们省的理科状元。”郭父脸色有些怪异，说不上来高兴或是不高兴。他心中还抱着期待道：“我还有一个女儿郭依婷，她呢，不会是省文科状元吧？”校长表情有些讪讪，心中暗骂郭父这人还真是贪心，家里出了一个状元了，竟然还想着再有一个状元。不过他表面还是客客气气道：“郭依婷同学的高考成绩，今天也可以查到。郭先生如果想知道，现在就可以查。至于文科状元，并不姓郭呢。今天除了是郭依婷的生日，还是高考成绩出来的日子。郭父一直以为状元是郭依婷，才不惜血本举办这场盛宴，想要郭依婷给他在圈子里再长长脸。他还抱有希望，让郭海取来电脑，当场让郭依婷输入准考证号查分数。郭依婷哪里知道还有这出，吓得脸色苍白，他放在键盘上的手指都在发抖。最后郭父实在等不及了，直接拿过他手里的准考证，自己输入查看成绩。在看到上面的数字后，他两眼一翻，差点晕过去。他指着郭依婷：“你混账！你怎么敢考？”他胸口起伏，血压有些高。郭海去拿降压药。郭母搬了张椅子让他坐下，而顾航始终一言不发，只是看着我的眼神黏黏腻腻的。得知我是高考状元后，那对农村夫妇反而跟斗胜的公鸡一样，相互搀扶着，雄赳赳、气昂昂地走到郭父面前，一脸欣慰地看着我。不愧是有我老沈家的基因啊！毕竟往前数几代，俺家里也是出过进士的人。他特意提高音量，就是说给郭父听的。他是农村人，是没钱。自从女儿被认回去后，就一直被那套高低尊卑的言论洗脑，一直到刚才，头都不敢抬起来。这下终于能扬眉吐气了。而郭父一听，血压直接飙到200多，晕了过去，情况危急。郭母吓得哭出了声，已经有人帮忙拨打120。而郭海则是撑着郭父的身体，手足无措。学校不是有教急救知识吗？我在一旁提醒他道。他紧张道：“可是我根本没有认真上，都忘记了。”我看向郭依婷，她还沉浸在刚才的情绪里，一动不动，压根指望不上。看到这，我没法再作壁上观，指挥着郭海和顾航把郭父在宽敞的地方放平，检查了下郭父的情况，发现他随时可能有脑溢血的风险，迅速将他头部稍微抬高，
保持侧卧姿势，让头部和颈部成一直线，松解郭父的衣领，让他口腔里的分泌物能自行流出来。你来做人工呼吸。我拉着郭海过来，郭海皱脸道：“啊，我吗？”我皱眉，不然呢？难不成是我吗？郭海在我的指挥下，给郭父做着人工呼吸。好在医院离这不远，救护车很快来到了郭宅。我看着郭父被送上了车，正准备离开，却被人抓住了手腕。回头一看，却是顾航。他一脸突复杂地看着我：“郭静怡，你到底还有什么是我不知道的？”我看过原主写的日记，知道他十分喜欢面前这个男孩，可是他的爱太过霸道，只会把喜欢的人越推越远。而我不是真正的郭静怡，顾航在我面前不过一个幼稚的小鬼，拨弄不了我半分心弦。他对我说道：“今天成人礼上，郭伯伯本来想宣布小婷和我的婚事，他观察着我的反应，看我皱着眉，反而有些欣喜道：‘你要是不开心，我可以回去和爸妈说取消订婚。’我有些莫名其妙，他不是不喜欢原主吗？现在又来说这些做什么？”我解释道：“我没有不开心，只是你抓疼我了。”我动了动手腕，示意他松开。顾航沉默了3秒，才放开了手。“你和郭依婷的事和我没有关系，不需要和我说什么，更没必要取消婚约。”我丢下这句话，在门口拦了一辆出租车，上车离开了。后视镜里，我看着顾航的身影越变越小，淡淡收回了视线，手指不自觉地按压在左手手腕处。我撸开袖管，那里赫然躺着3道疤痕，一道是郭父郭母欢天喜地迎接郭依婷进门的时候，一道是郭海放了郭静怡鸽子，选择带郭依婷去玩的时候，最后一道是郭依婷当着郭静怡的面亲了顾航，而顾航却没有拒绝的时候。那3个时刻成了压死原主的最后3根稻草。这场成人礼彻底成了闹剧，郭依婷200分出头的高考成绩也成了圈子里的笑话。听说郭父出院之后，郭家闹得不可开交，郭父大骂郭依婷是烂泥扶不上墙，郭依婷却责怪是郭母那天非要她喝什么符水，害她闹肚子，所以作文都没写，就跑去蹲厕所了。郭海的成绩更难看，连200分都没有，而唯一能给郭父长脸的，却刚刚被他在众人面前宣布断绝亲子关系，这无异于狠狠打了郭父一耳光。他一直十分重视家里晚辈的教育，当时会放弃郭静怡，也是因为考虑到他高1、高2成绩垫底，平时又不学无术，不想再给一个外人擦屁股了。可没想到，如今却是在无一人能撑起郭家的门楣。其实郭父晕倒，不全是因为被郭依婷气到，他常年被鬼缠身，阳气逐渐被阴气吞噬，才会突然晕倒。而那只鬼，我每次回家都能看到他跟在郭父身后，只是我不想多管闲事，每次都当没看到。直到我在收拾原主行李时，在房间墙壁上看到了一张全家福，照片上老人抱着还在襁褓中的郭静怡，笑得一脸开心。我问过郭海，他就是郭老太爷，郭父的爸爸。郭静怡名义上的爷爷很多年前就去世了，所以原主对他的记忆并不深刻。但据郭海描述，郭老太爷曾经因为当年的政策不能考大学，所以一直对考上大学有执念。但郭父是个学渣，学历只到了高中，他就把希望寄托在我们这一代上。郭父一直执着于让郭依婷考上大学，也是因为郭老太爷经常入梦，嘱咐他要好好培养子孙后代。他认为，只要儿女中但凡有一人能考上大学，他也算圆了郭老太爷的念想，老太爷就不会天天入梦与他纠缠了。谁知郭依婷和郭海的成绩连大学都考不上。我在给郭父做急救时，除了移动他的身体之外，还在他身上放了一道符，可以暂时让郭老太爷无法近身入梦，但时效只有2年，以后的事我也不想管太多。这件事我谁也没说。很快就到了开学的日子，
郭父用钱把郭氏兄妹砸进了一所私立贵族学院，我则去了北方，在华大学医。其实大学的知识点我都掌握得很熟练，所以提前联系了导师，跟在他身边进出医院实习，成为专业里最快进行社会实践的学生。导师说，从未见过像我这般具有天赋的弟子，但我知道，只不过是占了上辈子的便宜。导师在国内也是权威教授，跟着他，我也学到了很多。而假期，为了赚取生活费，我则继续做着老本行，在网上匿名发布帖子，替人消灾挡难。这日，我从医学院出来，收到了一个留言，让我替他家人抓鬼。我开了50万，对方没有讨价还价，一口答应，但前提是我必须有真才实学，不是骗子。我让他把驱鬼的定位发我，这一看却发现有些眼熟。我放大研究了下，挑挑眉，这不正是当日给郭依婷举行宴会的郭宅吗？请我去驱鬼的人是郭海。我算了算时间，放在郭父身上的符咒早已过期失效，看来他已经被鬼魅缠身，药石无效，如今不过死马当活马医。我知道郭海1个月的零花钱就远不止50万，加上去郭宅有暴露身份的风险，我拒绝了。地方离我太远，而且我一向都是先收钱再办事的，大哥这活我恐怕接不了。对面的人这才着急了，算了，你直接给我账号，我把钱打给你，你尽快抽空过来。我犹豫了会儿，手指在键盘上飞速敲着，抓鬼的钱另外算，路费得报销，如果要加急，这是另外的价格。对面秒回多少？500万。我一下开价，就是之前的10倍。上辈子不少人托关系求到我面前，出价8位数的都有。毕竟要我出手的，往往牵涉到一条人命。对面犹豫了会儿，终于发了条信息过来，成交，但今晚请静先生务必得赶过来。看来郭父的病情已经迫不容缓。这几年我经常开直播，戴着面具在网上给人看风水，传授一些玄门之道。静先生的名头早就打响，加上之前一些被我救过命的人自发的在网络上宣传我的事迹，不然郭海也不会这么快相信我。我立刻订了最近一班回 Z 省的机票，终于赶在凌晨前落地，又随手拦了一辆车，直奔目的地。在这之前，我已经要求郭海把郭宅里的人全部清离，只能留下郭父一人。我用郭海给的密码进了大门，整个偌大的郭宅黑黢黢一片，十分安静，只能听到楼上时不时传来一阵咳嗽声。我穿着一件风衣，戴着口罩和帽子，缓步上楼。在靠近郭父房间时，一道黑色的影子突然出现在脚底，我立刻抽出藏在袖子里的桃木剑，往地上插去。一道尖锐的老者声音在耳畔响起，黑影逐渐化成人形。我看着眼前的人，哦不，是一个即将变成恶灵的鬼魂。爷爷，鬼魂的行动有一瞬间的迟滞。我趁着他愣神的时候，冲到他面前，把桃木剑插入他的心脏。黑气被桃木剑吸收，直到露出老者原本的面容，再无刚才那般狰狞。他神识逐渐恢复，看向我的眼神比郭家任何一人都慈祥。静怡，是你吗？他声音很缓慢。我想了想，还是选择和他说实话。静怡已经走了。老者像是突然想起什么，像个孩子似的蹲在我面前，嚎啕大哭起来。是了，我记起来了，我跟在郭震身边10几年，我每每入他的梦，就是想让他替我好好照看这些子孙。可是我的静怡，他已经死了。我看着他拿着刀刮自己的手，看到他大把大把往嘴里塞药，看到他躲在棉被里痛哭，我都恨不得把郭震那小子提起来，狠狠抽醒他。我看郭老太爷的悲痛不像是假的，有些疑惑。可郭静怡到底不是郭家血脉？郭老太爷哽咽道：“糊涂啊，是不是亲生的？有什么要紧的？我也是被我父亲收养的，郭震也是我从孤儿院领养的孩子。郭氏血脉从来不是靠血缘来维系，一家人相互照顾，完完整整的才是最重要的。
听到后面，我才逐渐了解真相。原来郭老太爷这些年一直跟着郭父，是因为不放心这一大家子人，尤其是不放心他最疼爱的孙女郭静怡，所以才每每入梦，让郭父要多关心静怡，知道她学习不好，让她多给予关注。可不知怎地，却被郭父解读成想要孙女出人头地。后来老太爷意识逐渐薄弱，他在阳间徘徊太久，又吸收了郭父身上不好的能量，逐渐往恶灵发展。过了今夜，郭父若断了气，属于郭老太爷的意识将彻底消散，新的恶灵将诞生。我像之前超度学校那只女灵一样，超度了郭老太爷，趁着天未明之际离开了郭宅。我的身影即将消失在路口，却没发现一辆迈巴赫已停靠在郭宅附近。顾航随着郭海的视线看去，看到那道背影，眼睛逐渐睁大。郭海握着方向盘的手微紧，声音有些干涩：“顾航，这件事别说出去。”顾航面色怅然若失，点了点头。再听到郭依婷的消息，是3年后了。那时候我正在读研究生。而郭依婷则和顾航订婚了，他们给我发了邀请函，让我去参加他们的订婚宴。我给他们发了祝福，却没有去。郭依婷给我发了信息：“姐姐，顾航还是选择了我，这条豪门之路，我一定会走到底。”我从来没想过和郭依婷争个输赢。看到视频里依偎在男人怀里的女人，我只觉得有些陌生。郭依婷和高中那年我见到她时长得不太一样了。班级群我还没有退，有人提起他们的瓜，郭依婷是不是去丢了呀？丢了也就微丢吧，不是全身上下都丢，也就丢了40%吧。我听说是上大学时，有次顾航说他胖了，他就去抽脂，说他鼻子有些塌，还去隆鼻，自此在整容之路一去不复返了。这也太爱难了吧！郭家现在也就是伪豪门，需要顾家的帮助。郭依婷学习不行，也就只能靠这个拴住男人的心了。群里还有人艾特我，想要我发表意见。我知道他们不过是想再看一次郭家的笑话，我没有搭理他们，退出了聊天群，拿起手边的一沓病历，心无旁骛地看了起来。后来我一路读到博士后，进了京都医院任心外科医师，在很多医学论坛和网站上上传了不少文献研究，成为了学校的知名校友。再后来，我在一场慈善拍卖会上遇到了郭依婷和顾航。郭依婷大着肚子，原本精致的脸蛋，现在苹果肌下垂，法令纹明显，下巴上还有一圈赘肉，身体胖得快有之前的2个她了。这次要不是他主动叫住我，我都认不出来了。他挽着顾航的胳膊，刻意在我面前秀恩爱。我看着他的肚子，恭喜呀，几个月了。郭依婷却阴阳怪气道：“听说你当了医生，这都看不出来我几个月了。看来你这医生做的也不怎么样嘛。”我勾起唇角，要不是顾太太胖得像颗球了，我也不至于猜不出来几个月了。郭依婷像是被触到逆鳞，当即跳脚，对着保安道：“来人呐，快把他抓出去！他一个臭打工的，1个月赚的仨瓜俩枣，有什么资格出现在这个慈善晚会上？”顾航耐心快告罄了，忍不住道：“够了，要发疯回家再发。”郭依婷越发不依不饶，我就知道这个狐狸精从以前抢我爸妈不说，现在还一直惦记着我男人。你个臭不要脸的！他话还没说完，就被顾航抽了一巴掌。郭依婷哭哭啼啼的，动静很大，惊动了活动主办方。这场慈善晚宴是 Z 省刘首富举办的。待他匆匆赶来时，郭依婷立刻指着我道：“刘伯伯，这个人偷偷混进了晚宴，扰乱现场秩序，请你快把他赶出去。”刘首富看看我，再看看他，哎呀大叫一声，冲过来握着我的手道：“靳先生，您来了，怎么不和我说一声？我一定过去接您，真是太对不住了。”嘉宾中也有人认出我，朝我打招呼道：“郭教授，你还记得我吗？809号病房老郑啊。”说话的是年前我在医院给他开过刀的病人，听说是某集团的董事长。随着他开了这个口，越来越多人过来朝我招手，
这次慈善晚会请了各行各界的泰斗和名流世家，他们大多和我打过交道，我并不陌生。而不远处，一道熟悉的身影在郭海的搀扶下，颤颤巍巍地朝我走来。郭父走到我面前，握住我的手，一双灼目仔仔细细打量着我。静怡，你长大了，变漂亮了。我看着郭父，发现他老了很多。我没有挣开他的手。对于郭家人，我没有爱，当然也没有恨。但郭依婷看到这，却破防了。她跑到郭父面前，把他的手打掉，嘶吼道：“爸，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我是依婷啊！”郭父一脸迷茫地看向郭海：“依婷，她是谁呀？”郭依婷怒吼道：“爸，为什么你都这样了，还是能认出郭静怡，却记不住你的亲生女儿？”我才知道郭父得了阿尔茨海默病，想来是当时阴气入体的后遗症。郭父不听他的话，牵着我的手，朝刘首富道：“刘大哥，这个才是我的女儿，你别听那个疯女人乱讲。我的女儿郭静怡，可是当年我们省的理科状元呢，她是我们全家的骄傲。”郭依婷再次破防了，看向身边的老公，却发现对方的视线停留在我身上。她情绪太激动了，捂着肚子缓缓蹲了下来，血液顺着大腿流下。这场宴会如当年的成人礼般，再次乱成了一锅粥。郭依婷流产了，她之前打了很多药，才终于求到了这个孩子，没想到还是没留住。顾家3代单传，不能没后。顾航最后还是和郭依婷离婚了。郭依婷分到了一笔钱，她用这笔钱去抽脂，继续整容，变得面目全非。郭父不记得她了。郭母自从那次给郭依婷符水喝，耽误她高考，被郭依婷怨怪了多年，母女早已离心。郭海帮了她几次后，发现她整容上瘾，听不住劝，后面也不想理她了。后来钱挥霍光了，郭依婷就去网贷整容。她始终觉得她会被抛弃，是因为自己长得还不够漂亮。这些关于她的事一直在班级群里被津津乐道着，大家说她一手好牌打得稀巴烂，豪门梦碎。郭依婷整容后期身体出现了严重的问题，不过她已经没有钱医治了。她来医院挂了我的号，我以为她是来问病情的，谁知她却道：“郭静怡，我到底哪里不如你？为什么我就变成如今这样了？”我看着她空洞无神的眼睛，你一味想依靠父母，依靠男人，走上所谓的豪门之路，却只能讨好他们，失去自己，成为豪门的附庸。郭依婷还是不理解，我只是想要找一个避风港而已，我有错吗？都想避风，谁当港呢？我反问她，与其等待别人为你保驾护航，为什么不自己做自己的避风港？郭依婷听完，眼角流下了2行泪。直到现在，她才明白，只有舵在自己手上，人生的方向、行驶的快慢，才能由自己做主。这就是她和我最大的不同。女主番外，我叫薛静怡，是个孤儿。在我6岁的时候，道长把我从孤儿院领走，他住在一个道观里，平时喜欢鼓捣一些符纸咒术。我经常搬着一块小板凳，静静坐在旁边看着他画符，一看就是一下午。过了2年，他把我送进小学读书。有一次，我考试得了满分，拿着试卷跑回家给道长签名，一向不苟言笑的道长竟然笑得格外开心。从那以后，我几乎每次考试都是100分。放学后，我坐在天井处写作业，便经常能看到陌生人出入道馆里，他们都是来求道长给他们算命或者驱邪的。有时候道长一去就是个把月，我就自己去后山摘野菜煮饭填饱肚子。有一次道长去外省回来，人就不行了，还是被村里人抬回来的。我一直不知道道长有心脏病。那天夜里，道长把我叫去，把他祖传的命簿和一些符纸、八卦仪、桃木剑交给我，说要是活不下去了，就学这个，还能糊口。道长走了后，我一边学习他留下的东西，一边读书，最后考上了医学系。我成了知名的心外科主任，也是上流圈人人趋之若鹜的玄门大师。这一路，
我走得很艰难，却也走得很稳。我始终记得，道长临死前，村民们看我的眼神，有同情，有可怜，还有人说道长死了，我唯一的靠山也没了，以后还不知道要怎么办。所以我哭着求道长别死，他却笑着握住我的手，明明他已经疼得快说不出话来了。静怡，道长不是你的依靠，我们只是来人间相伴走了一阵子。如果有山可以依靠，那山的名字一定是你自己。第一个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接下来的故事更精彩。清明节，我被父母叫回老家，说是给长辈扫墓，我当即请假订票赶回去。可是回家后，父母并没有要去祭拜的意思。直到假期结束的前一天，我在家里的地窖中看到了一具棺材，看着家里的人全部都在，我知道那是嫂子的棺材，嫂子死了。而我听到爸妈在棺材后面悄悄说：“那女人要回来了，咱把秀琴丫头祭了，那女人报完仇，咱家才能活。”嫂子的棺材孤零零地停在堂上，家里的门上全部都贴上了黄符，唯有东屋的门上什么也没有。直到晚上，天空开始下起了小雨，淅淅沥沥的，不一会儿，地面已经全湿了。果然，清明夜的雨虽迟但到呢。今天晚上你住东屋？我妈看着外边的沉沉夜色，对我冷冷地说道：“是。”我一如往常，唯唯诺诺地应道。晚上，父母和哥哥分别在其他的屋睡下了，只有我在东屋，怎么也睡不着。我知道父母叫我回来是个阴谋，我也知道嫂子死了，因为她早晚要死。我更知道今夜父母想让我做替死鬼，躺在床上，听着外边淅淅沥沥的雨声，很好听，像助眠的白噪音。此时此刻，他们一定睡得很沉吧？我心想。后半夜，我依旧没睡，我在等。我听到外边的雨声中隐隐夹杂了脚步声，那脚步声很沉重，一顿一顿的，就像不是在走，而是在蹦着一样。来了，我面带微笑，然后沉沉睡去。啊！东子，东子！我在屋子里听到我妈惊恐的叫喊，我爸跟过去窸窸窣窣的声音：“怎么了？一大清早叫魂呢？”我爸训斥的话还没说完，声音戛然而止。我起身，悠闲地拉开门，出了东屋。爸妈，早上想吃什么？我像是什么也没察觉，唯唯诺诺地问道。我妈看见我完好无损地站在门外，双眼不由得睁大。你怎么还活着？妈妈，你在说什么胡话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我顺着爸妈的视线看向我哥所住的西屋，门大开着，我看到床上躺着我哥的尸体，他神态扭曲，眼睛大大地睁着，身体扭成正常人无法做到的姿势，仿佛是临死前看到了什么让他极度惊恐的东西。我上前一步探了探他的鼻息，已经没气了，整个皮肤泛着不正常的青色，似是早已死去多时。是你对不对？是你对不对？是你害了你哥，你个丧门星！我杀了你！我妈看见像没事人一样的我，发起了疯，恨不得马上冲过来打死我。妈妈，你说什么呢？不是你叫我回来的吗？我怎么会害哥哥呢？我们可是一家人，别冲动，当务之急是要先去找刘瘸子，不然咱俩也得死。我爸慌忙拽住了我妈，在她耳边低声说道。我妈看着我哥的惨状，浑身不由得打了个哆嗦。对对对，走，我们快走，现在就去。说着便要出门。我低下头把玩着指尖，看来还是自己的性命最重要啊！哪怕是疼爱了几十年的儿子，在自己的性命面前依然是不值一提。他们走远后，我盯着天空，雨滴哗哗地往地上砸，发出哗啦啦的声响，就像是恶魔的低语。呵，找吧，小山村的半吊子怎么能抵得过城里的大师呢？我进了屋，我哥的尸体扭曲地蜷缩在床上，我妈爸却收尸都不做，转身就走了。看来他们也没那么爱你吗？我伸脚蹬了一下我哥垂下来的胳膊，僵硬的胳膊已经失去了回弹力，就这么硬邦邦地晃荡了一下，又回归原位。我就这么坐在我哥的尸体旁边，悠闲地哼起了山歌。月儿低垂，墓地一片寂静，墓碑的影子，死神的爪牙，
风中传来一段神秘的旋律，那是幽灵的挽歌，为亡者而奏。我一遍遍地哼着歌，在我哥的尸体旁，院子外传来吵闹的声音。我妈爸领着一个瘸子进来了，那瘸子一进来便看到了坐在尸体旁的我，眼神毒辣，上下扫视我一眼，然后看了看我哥的尸体，神色顿时变得很难看。他招手示意我爸妈出去，然后把门关上，就这么把我和我哥的尸体关在了屋内。我将食指含在嘴里，沾了口水，然后捅在窗户纸上，一只眼附上去，耳朵微动。我听见他们在院子里讨论：大凶，大凶，处理不好，全村人都要遭殃。你们一家首当其冲。陈瘸子半是威胁，半是叹息说道。我爸妈一听会死，顿时急了。你得救我们呢！咱们村一直是这么干的，那女人的死都有份，我们家出事，谁也跑不了。陈瘸子一听我爸这话，也来了脾气。他在村里行走这么多年，给东家看事，给西家长眼，还没谁敢和他这么呛。吕老三，你敢威胁到我头上来了是吧？这么多年还没有谁家像你家一样，敢直接把人弄死，还不好好葬的，没人性的玩意！我爸嗫嚅着唇，不敢再犟嘴。我妈上前把我爸拉到一边，陪着笑，只是那笑比哭还难看。他哥，你别和老三计较，他这人嘴笨，你也知道，其实他不是那个意思。你也知道，刚子是我们的心头肉，这突然没了，还是这惨状，我们老两口心里难受啊。我妈一边说，一边呜呜地哭了起来，她越哭越大声。我知道她确实是真心实意，毕竟那是她如珍如宝的独苗苗，小点声还嫌不够丢人，这事也不是没有转圜的余地。我妈立即止住了哭，一抽一抽的。现在儿子已经没了，但是他和我爸的命可不能再丢。我看见刘瘸子朝我这边看了一眼，然后抽了口旱烟，吐出一口长长的烟圈。你这闺女邪性，本来是想让她回来做刚子的替死鬼，可是现在刚子死了，她还好好的，必须先把她治住。我妈咬牙切齿，我就知道这妮子从小就不安分得很，我现在就打死她。说着做事要来东屋，现在弄死她，你是不想活嘞？没她做替身，你俩今晚就得让那婆娘弄死，那怎么办？他哥陈瘸子扑哧扑哧地抽着旱烟。我妈急忙将一沓红票子塞到陈瘸子口袋，看他还是不说话，一狠心，从袜子内又抽出一沓红票子塞进去。陈瘸子才放下烟枪，在墙上磕了磕烟灰，只有请怀仙帮忙了。我听到这，嘴角浮起一抹阴毒的笑容。他们终于准备动那棵槐树了，我还怕他们不上钩呢。我们村那棵槐树确实诡异，明明才20多年，树龄却长得跟一棵100年老树似的，整整5个人才能环抱住。村里人都说，肯定是修成精灵了，是村子里的保佑神。他们也不想想，这底下埋葬了多少个冤魂，还盲目的觉着是神树，有怀仙。他们不知道的是啊，槐树确实通灵，可槐树吸阴纳怨，也是鬼树。你们把这丫头看住了。刘瘸子压低了嗓音，生怕我听见。他不知我能听得一清二楚。晚上把这丫头带到槐树前，我施法请怀仙儿，还有地窖里那个，晚上去之前把盖子露个缝，到时候怀仙把这丫头祭了，我给她和刚子尸身贴符，他们2人设为你2人替身。那女人报完仇，自会怨气尽散，好去投胎。不行！我妈突然厉声插嘴。陈瘸子瞪着我妈，不知道她什么意思，不能让她投胎，她害死刚子，我要她魂飞魄散。说完，我妈从贴身裤衩那拿出一沓红票子，给刘瘸子都看愣了。这是俺家压箱底的钱，他哥，我要那女人永生不得超生。刘瘸子接过还存着余温的钱，老脸笑出一脸褶子。成交。刘瘸子走后，我妈抹着泪进了东屋，看见我还一脸冷漠地坐在我哥的尸体旁，眼神中飞快地闪过一抹怨毒，可马上又换上了一副讨好的面容。秀琴，你哥没了，妈这下只有你了，你可好好上学，
你是悠咱村里最有出息的，妈以后就能指望你了。”我妈一边说，眼泪一边扑簌簌地往下掉。我哥就摆着不管了吗？我挑眉说道。我妈飞快地看了一下我哥的尸体，被吓得不敢抬头。你爸说一会儿给你哥收尸，我们跟陈瘸子说好了，给你哥做场法事，好好送他一程。呵呵，送他一程，榨干他最后价值还差不多。我哥的饿，跟上就是遗传了我爸妈。还没吃饭吧？妈去给你做碗汤。说完，我妈便转身出了门，还顺带把门关上了，又把我和尸体关在了一起。我伸手从兜里摸出一张黄符，掰开我哥的嘴，然后将黄符压在他舌头下，又将他的嘴用力合上。我的手被尸体的冰凉浸染，也变得冷冰冰的，然后继续坐着。没一会儿，我妈推门而入，手中端着一碗喷香的鸡汤。看着鸡汤，我的眼眶有些湿润。我的嫂子就是被一碗鸡汤所骗，最后丢了命。秀琴，快，妈给你炖的鸡汤趁热喝。我端着那碗热腾腾的鸡汤，心中一片悲凉，最后对我妈的那点亲情也烟消云散。我知道这碗汤里有料。我妈看着我迟迟不动，心下着急。秀琴，怎么不喝呀？妈记得你小时候最爱喝鸡汤了，还特意给你炖了2只鸡腿呢。这可是咱家最大的那只老母鸡，香得很。说着，我妈就用筷子把碗中的鸡腿夹出来给我看，像是急于想证明什么。我拿起勺子，在她期待的目光中，一勺一勺的小口喝着，眼泪大颗大颗滑落。好喝，我想了很多年了。别哭，妮儿，以后咱家鸡汤都是你的，想喝妈就给你炖。我妈似乎也是想起一些回忆，脸色讪讪的，但还是不停地安抚着我。我一边抽泣一边喝，装作很感动，直到碗里的汤见了底，我妈才放心。妮儿，给肉也吃了，别浪费。我点点头，咬下一口肉，我妈才放心的出去，顺便又带上了门。我赶忙从床下拿出尿盆，手扣着嗓子眼，将汤吐了干净，直到再也吐不出，我才施施然上床，躺在我哥脚边。我听见门推开的声音，进来的人是我爸妈。要倒了，这样能管几时？别出什么岔子，事关咱俩性命。陈瘸子说了，这妮子邪性。放心，我下得亮，睡3天都不带醒的。我静静听着，装作呼吸都很微弱，就像是真的晕过去了。吕老三，刚子死了，现在这赔钱货也得跟着死，我这后半生也没依仗了。你得把你外头那个私生子给我要来给我养。我听见我妈恨恨地咬牙切齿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爸显然吃了一惊。你和那寡妇的勾当我知道得一清二楚。我跟你说，你要不把这事给我办妥了，我让你在村里没脸。咱俩现在可是命绑在一块的蚂蚱，这辈子都只能绑死喽。你人我不管，那孩子必须要来给我。我爸长叹一口气，我听见他扑哧扑哧抽旱烟的声音。不然大家一块死。在我妈的威逼下，我爸终是同意了。我感受到身体被搬动，我知道今天的重头戏来了。我感觉身体被吊了起来，但是我不敢睁眼。明明是初春，周围的空气却阴凉刺骨。即使不睁眼，我也知道我在哪儿。只有老槐树下才这么凉。我的大腿内侧在发烫，那是我的口袋，里边有一兜子符纸。周围的空气越来越冷，四周甚至传来烈烈风声，中间夹杂着呜咽声，听起来都像是女人的哭泣。我紧闭双眼，感觉有什么东西缠上了我的双脚，然后一点一点往上攀。我的双腿似有千斤重，拉扯得我被吊着的手腕生疼。一阵阵阴风刮得我几乎迎风飘荡，直到那东西爬到我的大腿根。我的大腿烧得厉害，只听见一声凄厉的惨叫。我睁开眼，我的脚下挂着一个黑绰绰的影子，紧紧地抓住我的脚，不肯撒手。嫂子，是我的嫂子，她的指甲又黑又长，正紧紧扣住我的脚腕，几乎要扎进去，鲜血顺着我的脚腕往下滴。她张着嘴接着，那口中满是黑色的尖牙，配合我的鲜血，说不出的诡谲。我试图用脚蹬她，
却穿过了他的身体。我完全接触不到他，但是他对我的伤害却实实在在。那死妮子怎么醒了？我听见我妈扯着嗓子喊，但是我根本无暇顾及。嫂子此刻想要我的命，难道我被那个大师骗了？我惊恐地大喊：嫂子，嫂子，我知道你死得冤，但不是我害的你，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你报复错人了。听着我的大叫，我妈嘴里不干不净地骂起来：弄死这个赔钱货，白眼狼！赶紧的！我绝望了，难道我就要作为替死鬼交代在这儿了吗？那城里的大师为什么要骗我？正当我绝望之际，我感觉一股热流从大腿根往脚腕处迅速窜去，脚腕上的嫂子发出一声凄厉的尖叫，然后她血红的眼珠子先是瞬间变黑，然后又变成一片灰白。下一秒，我的脚腕一松，嫂子整个身体消失不见。我长舒一口气，只听见一声三声尖叫从对面响起。我抬眼一看，陈瘸子做法的供桌被瞬间掀翻，黄纸洒落一地。我爸妈、陈瘸子分别被一股头发缠绕，而他们的对面正飘荡着这长发的主人。我的嫂子，长发不停生长，蔓延，从他们的脚踝很快就裹到小腿。啊！随着刺耳的尖叫，他们被头发倒吊起来。而嫂子则升腾到半空，长发还在不停地往上裹着。他们三个被倒吊的脑袋充血，脸色涨红。陈瘸子不停地拿手中仅存的符纸砸向嫂子，但是除了在嫂子身上砸出一阵阵灼烧的青烟，无济于事。终于，长发一直蔓延到他们的脖子，然后开始朝他们的五官中钻去，只能看见他们扭曲的挣扎。但是，一张嘴，那些头发就争先恐后地往嘴里钻，甚至撑得嘴角爆裂，鲜血顺着脸往下滴落。渐渐的，他们再也动不了了。嫂子的长发将他们三个裹成了黑色的茧，看着十分瘆人。我正欣赏他们的惨状之时，嫂子唰的一下闪现到我面前，长发在她身后飘荡，然后缓缓前移，裹住了我的脚踝。啊！我发出了尖锐的爆鸣声，长发不停地向上蔓延。嫂子的脸唰的一下对到了我的眼前，灰白的脸，灰白的瞳孔，还有那张开的血盆大口，里边两排黑色的尖牙上边还带着点点鲜血，是我的血。她的脸几乎和我的脸紧紧贴着，我甚至能感觉到我的睫毛触碰到了她灰白的皮肤。我被吓得失声，紧紧地闭上了嘴巴，生怕亲到这张可怕的嘴。就在长发攀升到我的大腿根部的时候，我的大腿内侧又开始灼热，紧接着，嫂子猛地不见了，缠绕着我的长发也消失不见。整个夜空只有寂静阴冷的大槐树上吊着我和哥哥的尸体，以及对面的三个被头发紧紧缠绕的蛹。我就不敢出声，生怕嫂子再出现，就这样硬生生忍着。我一直盯着那三个蛹，又害怕又痛快。我不知道嫂子去哪儿了，但是根据一直发热的大腿，我知道是符纸起作用了。城里的大师果然厉害，即便只是几张符纸，就可以打败陈瘸子和我嫂子的冤魂。我就这样被吊了一夜，直到村子里传来公鸡的打鸣声，远方的天上出现一抹鱼肚白，我才放下心来。啊！一个村民发现了我们，尖叫声引来了不少人，大家都被眼前的场景惊呆了，慌忙找了个梯子，把我和我哥的尸体放下来。那三个蛹也被胆大的人用剪刀剪开，里边的人个个面容惊恐，七窍流血。再后来，陈瘸子的尸体被家里人领走，可是我家里除了我，没人了。村里人都叹息：造孽呀！他们感叹我一夕之间家破人亡，却忘了这些灾祸，他们也有份。说不定哪天这灾难就落到了他们谁的头上呢？我一个孤女，手无缚鸡之力，也埋葬不了他们，索性一把火全烧了，也包括地窖里我的嫂子。看着他们化为齑粉，我只收起了嫂子的骨灰，剩下的三个就让他们随着他们的罪恶随风飘散吧。我把家里的房子和田地便宜转手了村里人，离开了这个充满罪恶的村庄。
但是我知道这个村里还有很多个嫂子，这些噩梦不会结束。我临走的时候，给村里的大槐树浇了浇水，然后背着现金，怀中抱着嫂子的骨灰坛，我要去迎接新的人生了。槐树仙儿，槐树仙儿，保佑我哥别再打嫂子了。我跪在村口的大槐树下，砰砰砰地磕着头。村里人都说槐树是神仙，是村子的保护神。我没有东西上供他，小小的我只能给他磕头。我想让嫂子别再挨打了，她是这个家唯一对我好的人，唯一把我当人看的人。虽然我们两个都没有人的待遇，小娃娃，别磕了，那根本不是什么神仙，而是一棵鬼树。身后传来一道浑厚的男声。我回头是个身着奇怪的胡子拉碴的大叔。什么是鬼树？村子里的人都叫他神仙，他可以保佑村子里的人。我想让他保护我的嫂嫂。男人叹息一声，过来轻轻地摸了摸我的头。真是个善良的孩子，记得别再来这棵树这儿，也别再拜了。这棵树下有好多冤魂，怨气凝聚，经久不散。等你长大，就离开村子，这里早晚会出事，到时候怕是全村倾覆，冤有头债有主，难救啊！我似懂非懂地点了点头。男人递给我一个棒棒糖，然后从口袋里摸出一个东西，是一张黑白的老照片。小朋友，有没有见过这个姐姐？我盯着照片上的人看了半天，问道：“叔叔，这个姐姐是你什么人？”男人的眼光充满慈爱。她是我失踪已久的女儿，我一直在找她，可照片上的人分明是我的嫂子。我正要张口告诉她我认识这个人，但是突然想起妈妈的警告，不准对任何人提起你嫂子的事，不准告诉别人你嫂子的来历，谁问都不许说，不然我打死你。最终话到嘴边又咽了回去。叔叔，我没见过这个姐姐。中年男人长叹一声，最终离去。而我回到家，嫂子正在给全家浆洗衣物，想起她曾经白嫩的模样到现在的狼狈，我的眼中闪过一丝泪光。秀琴，过来，来，嫂子给你个好东西。我急忙跑了过去，嫂子的手中袖筒里藏着一枚棒棒糖，她的手腕上还绑着一根沉重的铁链，动起来叮当作响，手腕也被磨得常年鲜血淋漓。秀琴，吃吧，你哥喝醉立方了给的，我舍不得吃，给你流着泪。我的眼泪唰的一下就掉下来了。我拿着棒棒糖，心中悔恨不已。我的名字叫秀琴，是嫂子给我取的，在这之前是没有名字的。我被叫做赔钱货，被叫作死丫头，可我却没有一个真正的名字。从小我就照顾着一家人的起居，小小的我要干着成年人的活。我的手有粗粝的茧子，我的膝盖一到夜晚或者阴雨天就疼得厉害。可即使我努力的干活，努力的讨好这一家人，我的命运没有丝毫的改变。甚至我连吃饭也只能吃狗剩下的，他们吃剩下的狗吃，狗吃剩下的我吃。有时候我实在饿得紧了，甚至会和狗抢起来，每次都会换来一顿毒打。可是我不在乎，只要能活下去，被打不算什么。直到嫂子的出现，我不敢和嫂子说有人找过她，我怕嫂子恨我，我怕这是我唯一能抓住的光亮没了。我一边吃着糖，一边哭。秀琴，不哭不哭，嫂子下次还给你弄。嫂子伸手来给我擦眼泪，她的手被冰冷的水冻得拔凉，透过我的脸颊，凉进我的心里。我想起了嫂子刚来我家的时候，哥哥牵着她的手，爸爸妈妈热情地围在她身边，而我在灶台边默默烧着火。她真漂亮啊，穿着好看的裙子和黑色的小皮鞋，精致的不属于这片村庄。爸妈，这是我女朋友。叔叔阿姨好，我叫李静，是刚子哥的女朋友。好好好，真乖。爸妈的脸上扬起真挚的笑容，笑着给他手中塞了一个大红包。闺女，别嫌弃呀。妈妈摩擦着她的手，女生腼腆一笑，谢谢阿姨。夜色逐渐来临，在父母和哥哥的极力挽留下，她终于答应住一晚上再走。我却看到了父母和哥哥对视的阴狠眼神。我不太懂，但是我直觉不太好。我想让他离开，
可我又不敢说话。晚上，我偷偷跟着我妈，看见她在院子里杀鸡。只见她一只手捏着大公鸡的脖子，一只手将公鸡的2只翅膀扭着背到了公鸡背上。公鸡好像知道自己将要面临什么，不住地使劲挣扎。可小小一只公鸡，在我妈常年干农活的手下，挣扎就如螳臂当车。我妈将鸡冠子往后一抻，大公鸡的脖子整个拱了起来。她用拽着翅膀的那只手腾出来了2根手指，揪住鸡冠子，然后一只手拿起菜刀，手起刀落，公鸡的脖梗直接被割断。公鸡好像咽不下最后一口气一样，被割开的气管发出咕咕噜噜的声音，鸡血喷溅到了我妈的脸上和胳膊上。我妈啐了一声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然后找了一个水盆，将鲜血淋漓的大公鸡放了进去，又进厨房端出一盆热水，浇在了已经僵硬的大公鸡身上，开始拔毛。不一会儿，手脚利索的我妈已经将大公鸡扒了个干净，掂着进了厨房。我闻到了一阵阵的肉香，忍不住吞起了口水，太香了。从小到大，我从来不知道肉什么滋味，只知道肉闻起来太香了。我做梦都想吃上一块肉。我看见我妈把鸡汤盛出来，她从衣服兜子里掏出一个纸包着的东西，然后把一些白色粉末状的东西倒进了其中一个带着搪瓷印花的碗里，然后端着鸡汤进屋去了。我趁此机会溜摸进了厨房，锅里边还剩一些碎碎的肉块，我迅速用勺子打了2块，顾不上烫不烫，用小手一接，溜到猪圈旁边，然后小心翼翼地摊开手，像是捧着什么绝世珍宝一样，贪婪地闻着肉块的香味，真香啊！平常我也只有在过年的时候才能闻得到的味道。我张开口，小心地探出舌尖，舔了一口手中的猪肉块，一股无法言说的香味通过味蕾传遍了我的全身。如果能天天都吃上一块肉，我想让我做什么，我都是愿意的。我虔诚地将肉块塞进嘴里，细细咀嚼肉汁在嘴里爆开的感觉，简直让我神魂颠倒。我舍不得吞咽，就一直含着。我好想再去偷2块，可我不敢，我怕被妈妈发现我偷肉吃，估计会要了我的小命。于是我在厨房找了个角落藏起来，想等他们都睡着了，看能不能再捞到2块肉，或者喝上口肉汤都行。但是我的头逐渐变得昏沉，视线也逐渐模糊不堪。我耳边隐隐传来我妈叫嚷声和瓷器破碎的声音。我想知道怎么回事，但是眼皮上却像有千斤重担在拉扯一样，逐渐失去了意识。等我再次睁眼的时候，我闻到身边有臭烘烘的味道，意识还有些模模糊糊的。我感觉刺骨的冷，好像被丢在冰天雪地外一样。我感觉身边有什么热热的又臭烘烘的东西在拱我，定睛一看，是我家的老母猪，吓得我立马大叫一声蹦了起来。我妈听见动静，拿着扫帚走过来，好你个死妮子，敢偷吃！我看你想死是吧？我妈拿着扫帚上来就要打我。妈妈，我错了，我错秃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嘴馋了，求求您别打我，我一会儿还得去割猪草呢。我边叫边躲着，试图逃过一顿毒打。给我起来，去你哥那屋收拾收拾去，尤其是床单子，给我拿出来。我不明所以，但我按照我妈的吩咐进了东屋，还没走到里边，我就听见一阵隐隐约约的啜泣声。我突然想起来昨天来我家的那个女人，于是我掀开了帘子，快步走了进去。只见一个女人被链子锁在床上，浑身赤裸，手脚都被分别捆住，呈现一个大字形，嘴里也被破布堵着。她不住地呜咽流泪，床上是乱糟糟的，床单子上还有大片血迹。女人用乞求的眼神看着我，似乎是想让我救她，可我不敢。我把床单子从她身下抽出来，然后站在床边定定地看着她，直到外边响起我妈的叫骂声：“贱蹄子，你死屋里边了是吧？”我害怕被我妈打，只能慌忙出去。床上的女人见我要走，挣扎得更加剧烈，铁链子哐当作响。我回头看了一眼，她的眼神中升腾出一丝希望，
喜鹊开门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不敢回头，不敢看女人绝望的眼神。我妈看着我拿的床单子上沾的血迹，满意地点了点头，然后指挥我去洗床单。后来那个女人成了我的嫂子，但我哥日日搓磨她，我经常能听见屋子里传出的惨叫。不分日夜，可我不敢说话。我每次进去给她送饭，都能看见她求救的眼神，我只能回避。渐渐的，她的眼神越来越灰败，逐渐的，她不再向我发出求救信号。我知道她绝望了，她开始讨好我哥，讨好妈妈。渐渐的，她不用被整日锁在床上，但是偶尔还是会挨打。后来，她的链子越来越长，她甚至可以在院子里活动。她会教我识字，会帮我妈干活，会哄我哥开心。看着她的笑容，我有些难过。我不知道她是在假装，还是被同化了。妈妈不同意我去村里再上中学，嫂子去帮我求得妈妈，她承诺会帮我干活。我获得了上学资格，嫂子摸了摸我的头，我很开心，也很感激。当我以为一切都会变好时，嫂子怀孕了。这本来是个大好事，爸妈和哥哥都很高兴，嫂子却愁眉不展。我问她为什么有了孩子，难道不开心吗？如果生了儿子，他们就不会再这样锁着你了。嫂子苦笑，拍了拍我的脸，没有说话。可等我上学回来，家里全是人，院子里有好多血。我的妈妈在院子里叫骂，哥哥的屋传来嫂子的惨叫，哥哥又在打嫂子。我甚至能听到拳脚落在皮肉上的砰砰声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嫂子怀孕了，哥哥却这样打嫂子。天杀的，这个贱女人是要我们老吕家绝后啊！妈妈一边叫骂，一边哐哐捶地。从周围人的话语中，我才拼凑出了整件事。嫂子趁着家里没人，把晾衣架生生掰断，硬生生打掉了孩子。我不敢想象她有多痛苦。他宁愿冒着死的危险，也不愿给哥哥生孩子。嫂子的呼叫声越来越小，才终于有人进去劝哥哥别打了，再调教调教，以后还能生。打死了，可啥也没有了。嫂子被锁到了猪圈里，我偷偷进去给她送饭，她不愿吃，她的四肢重新被锁链拴住，甚至还不如猪圈里的猪。我在她耳边悄声说：“不要死，我会帮你。”嫂子的眼神中终于有了焦距，夺过饭狼吞虎咽地吃起来。再后来，我长大了，我妈不肯让我再上学，要我嫁人。我和嫂子合伙偷了家里的钱，她给了我一个信物和一个电话，掩护我走出去，联系这个人，他会资助你上学，找他救我。我狠狠地点头。再后来，拿着信物，那个人真的资助我上了学。他问我信物哪来的，我却没说实话。虽然我恨那一家人，但我胆小，这些年被打怕了。我怕东窗事发，他们会杀了我。我说是一个街头女乞丐给我的，她要我找你，然后给了她一个不存在的地址。上学后，我努力学习，挣了奖学金。我每次都会把奖学金打回家。我希望这样妈妈可以善待嫂子。我妈看我能挣钱，也默许了我上学。但是我必须每个月给他打钱，于是我一边上学不分白天黑夜学习，一边打3份工。可是清明节前，我妈还是告诉我，嫂子死了，被我哥打死，因为这些年她始终没有再怀孕。我妈边说边啐了一口：“呸，不下蛋的母鸡！你以后多打些钱，你哥要买个新婆姨。”回家前，我找到了那个人，他是个玄学大师，也是嫂子的亲生父亲，而且他还是10年前去村里找过嫂子的那个人。因为长大了，我变了模样，不再像小时候那样像个黑瘦的小乞丐，他并没有认出来我。我告诉他，我家里有怨气很大的鬼，我回去会死，求他保我一命。我说以后会代替他失踪的女儿，给他养老。他给我了一口袋符纸，我给他磕了一个头，说以后是他女儿。他拍了拍我的头，没有说话，但眼神意味深长。我带着嫂子的骨灰回到了城里。我已经毕业了，我承诺过会替他父亲养老。我把嫂子放在我租住的小屋，摆上3根香，
出发去我新爸家。刚推开门，就看见客厅里有一个巨大的阵法，我不明所以。这时候，我的大腿内侧又开始灼烧起来，一缕黑色的头发从我大腿内侧钻了出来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为我点个赞和订阅。如果您有任何建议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希望今天的故事在你心中留下清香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